好，弟兄姊妹平安，很高兴再次来到这里跟大家一起敬拜哈。我相信每一个来你们这里的牧师都一定会很喜欢你们教会哈，你们真的是一个很热情很火热的一个教会哈。好，我们一起来看经文，我要先给大家读三处的经文，我们请先读出埃及记三章十二节，预备，请。你将百姓从埃及领出来之后，你们必在这山上侍奉我。好，我们读希伯来书十二章二十八节，预备，请。所以我们既得了不能震动的国，就当感恩，照神所喜悦的，用虔诚敬畏的心侍奉神。我们再读路加福音第一章七十四、七十五节，预备，请。叫我们既从仇敌手中被救出来，就可以终身在他面前坦然无惧的用圣洁公义侍奉他。好，读圣经有一个秘诀，就是你去注意他重复的地方。来，你们有没有注意看这三处经文、有什么样重复的地方呢？就是讲到侍奉神。好，不只是这样，其实你要注意到什么呢？你看见这三处经文，它是旧约跟新约都有、它都有一个同样的表达，是什么呢？就是把得救跟侍奉是连在一起的。你看出埃及记三章十二节，他说什么呢？当你们从埃及被领出来以后，你们就要在这山上怎么样侍奉我。希伯来书呢，他说当你们得了不能震动的国，就当感恩，照神所喜悦的，用虔诚敬畏的心怎么样侍奉神。你已经得了天国，那么你就应当要来侍奉神。路加福音也是，他说当你们从被仇敌手中救出来之后呢，就可以终身在他面前坦然无惧的用圣洁公义怎么样侍奉神。所以你在这里看到圣经很多，其实还有别的经文，你们可以自己去查考。圣经呢，往往把得救跟侍奉是连在一起的。这个有一个很重要的信息要告诉我们，什么呢？就是原来啊，上帝拯救我们的目的是为了要我们来侍奉他。 Amen。 请你跟你旁边说，上帝救你的目的是要你侍奉他。所以不应该有一个名称叫做不侍奉的基督徒。有很多的基督徒说，我只想做礼拜，我只想做一个基督徒， 我不想侍奉。没有这回事的，因为上帝救你的目的就是要侍奉他。上帝拯救你的目的不是只是为了上天堂。我们当中有很多人，如果你觉得上帝拯救你，你信耶稣受洗，你的目的就是为了上天堂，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应该在受洗的时候就同时完成。好，我们教会啊，我们教会的洗礼是浸水礼，所以如果你受洗的目的就是为了上天堂，那我可以帮助你。好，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为你施洗，只要五分钟直上天堂。好，没有嘛，把你拉起来代表上帝对你的生命还有一份心意。好，所以我常常告诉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上帝的拣选跟命定是连在一起的。你看上帝拣选亚伯拉罕，坦白讲亚伯拉罕实在这个人不怎么好，他的家族也有很多的问题，但是上帝就拣选他啊，拣选真的是一份恩典，对不对啊？但是上帝拣选他，无条件的拣选他，但是他对他的生命有一个计划的，就是你要去使万民因你得福。好，所以跟你旁边说，你要做一个侍奉的基督徒。所以你们教会啊，才十一年，已经发展得非常快。好，但是呢，我看你们教会健不健康，要从一件事情来看。教会健不健康，不是看他主日有多少人聚会。好，我上个礼拜刚跟基督之家的寇绍恩牧师一起吃饭，他就告诉我，你们知道寇绍恩牧师的爸爸叫寇世元，是一个非常会讲道的人。好，我每次听他讲道，真的才叫做如沐春风。但是你知道他，当他爸爸离开这个基督之家的时候呢，基督之家有1500个人在实践堂聚会，但是呢，等到他走了以后呢，教会就不断的掉，最后掉到剩200个人。原因在哪里？因为很多人去只是为了要听他讲道，
这样的教会不是真正健康的教会，但是现在基督之家就很不一样了。好，所以一个教会健不健康要看多少人在侍奉，而不是看主日有多少人聚会。好，我有一次遇到一个姐妹，我说你最近在哪里聚会啊，她说因为我最近比较软弱，所以我在台北灵粮堂聚会。哎，我这句话的意思不是说台北灵粮堂不好，我只是说有一些人啊，当他不想见人不想侍奉，他就去躲在大教会里面，因为就不会有人管你，你去大教会不会有人管你啊，你到三五十人的教会就有很多人来问候你啊，哎，怎么样，我去探访你啊，你要不要侍奉啊，很烦，所以就躲在大教会里面啊。我不希望有一天啊，你们当有人问说，哎，你现在在哪里聚会，我最近比较软弱，所以在江子翠行道会聚会，而且是躲在柱子后面的。那些现在躲在肚子后面的，是不是因为哈这个比较软弱呢？开玩笑的哈。好，所以教会健不健康要看多少人侍奉。所以为什么我们要走小组教会的路线？好，我们教会是一个很彻底小组化的教会哈。我们教会啊，主日崇拜是小组坐在一起，牧区坐在一起，祷告会我们是铺那个地垫的，小组在一起，这个牧区在一起，为什么呢？不是为了要分门别类，而是呢每一次我们在主日崇拜完之后，我们可能会有一些服事，要为一些身心灵有病的人 来祷告。那么谁祷告？不是我去为他们祷告，我就会说你们周围的人，你们小组的人就为他祷告。哇，很多慕道友第一次来教会就痛哭流涕，因为大家一起为他祷告。我觉得这个很棒啊。好，我曾经去过一个教会，那个教会那个牧师也是一样，主日从那个敬拜结束以后呢，那个牧师就起来，然后他就呼召说我们当中有需要祷告的到前面来，我就看到有15个人在前面。那么那一天是我坐在下面，因为 我是讲员，我就想他接下来会怎么做呢？哎，会不会他会请小组长出来为他祷告呢？好，或者至少请我嘛。好，我们那一天我太太也去，我太太也是牧师啊，结果你知道这个牧师做什么事情吗？他就一个人从头到尾为他们祷告，搞了20分钟，我就觉得这个牧师做的不对。他在告诉弟兄姊妹一个信息，就是我才是最有恩高的人。我觉得这个不是健康的教会。健康的教会就每一个弟兄姊妹你都可以为别人服事，这个才是健康的教会。好，这个你们都知道这一次 NBA 总冠军是谁啊？ NBA 你们有没有看篮球赛啊？知道，马刺队，安东尼奥马刺队。哇，这个团队值得你去研究。好，他们那个教练叫波波，已经在这个团队18年，他的精神就是不是招大牌讲员，他大牌不是讲员，大牌的那个球员哈，他们很多大牌的球员也留不住，为什么？因为他们给的钱很低哈，这个因为他们不是大都市，安东尼奥在德州哈，这个纽约有尼克队，波士顿有什么队，这个火箭队哈，这个所以他们是一个小的队伍，所以但是你知道吗？他的精神就是什么？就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发挥功用。所以我很喜欢看马刺队打球啊，你看他们传球传得很漂亮，每一个人都上场，每一个人都愿意让这个团队更好，而不是我要成为大人物。好，我觉得这个才是一个健康的教会。好，我祝福我们江子翠行道会的。不是主日崇拜人最多，而是我们最多的人服事。阿们。我们当中有多少人你在服事的举手一下，还是有一半的人好像没有举手哈。好，所以盼望赶快你去跟你的小组长说我要开始侍奉。好，你没有参加小组，你要我要加入小组，在小组里面你才有机会服事。如果一个教会是以聚会跟活动为主导的，那么可以侍奉的人就很少，对不对？比如说主日崇拜能够领敬拜的有多少呢？能够上乐团的有多少呢？能够搞音控的有多少呢？但是小组就不一样了，每一个人都可以在小组里面尽你的功用。好，所以祝福大家都成为侍奉的基督徒。跟你旁边说，你要成为一个热心侍奉的基督徒。好，那么我盼望呢，我们的教会呢，不只是一个侍奉的教会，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很喜乐的侍奉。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就是喜乐侍奉的秘诀是什么。我已经服侍主30几年，我真的觉得侍奉充满喜乐，所以我要祝福你们不只是侍奉，而且要成为一个喜乐侍奉的基督徒。你的侍奉很喜乐吗？很喜乐的举手。
不是举给别人看的啊，你自己哈。我们一起来看喜乐侍奉的秘诀是什么呢？好，来，我们再来读一段经文，《民数记》十八章一到七节，预备，请。服侍你，也要一切的事，我已将你们的弟兄利未人从以色列人中拣选出来归耶和华，是给你们为赏赐的，为要办理会幕的事。我将祭司的职任给你们当作赏赐侍奉我，凡挨近的外人必备之事。好，我们看见这段经文是耶和华对谁讲的话？对亚伦，亚伦是祭司，而且是大祭司。那我们先要来看到底上帝为什么要对他讲这段话呢？好，那么我们就要来注意一下，这一段经文是民数记十八章，那我们就要来看前面了，民数记十六章十七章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来，我们来看一下哈，民数记十六章，来，我来读就好了。他说，利未的曾孙歌辖的孙子，并以色列会中的250个领袖，在摩西面前一同起来聚集攻击摩西跟谁？跟亚伦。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民数记十六章十七章发生了一个很重大的这个不幸的事件，就是有一群人，你看250个首领起来攻击亚伦。哇，如果你们的牧师有一天所有的小组长都起来攻击他，哦，那真的是一个很痛苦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可以想象亚伦这个时候他的侍奉一定是在最低潮的时候，他觉得侍奉主很苦，这么多人在攻击他。好，所以我们相信了上帝接下来我们刚读的那段经文就是要来提升亚伦，更新他的侍奉。好，他的侍奉现在在不喜乐，在灰心挫折当中，所以上帝要把他侍奉的心智更新。所以我不晓得我们当中有没有人，你已经侍奉主一段时间，但是觉得侍奉没有动力，很灰心，好，甚至想放弃。我想今天这个信息，可以让你得着帮助。好，我们再看，我们来看一下到底侍奉喜乐的秘诀是什么呢？来，我们再读一次这段经文好不好？好，预备，请。好，一样，我说读圣经的秘诀就是看它重复的地方。你有没有看到这段经文里面有一个词重复出现是什么？哎，对了，你们很会读圣经了，就是赏赐这个词重复的出现。上帝怎么样安慰亚伦提升他的侍奉呢？好，他提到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我把利未人给你做赏赐，第二个我把祭司的职任给你当作赏赐。好，所以我们就要从这段经文来看侍奉喜乐的秘诀有两个，今天我就讲这两个大点哈。第一个就是你要把侍奉当作是赏赐。好，我们再读一次好不好？第七节，来，我将给你们当作赏赐侍奉我。如果你的侍奉要喜乐，你千万不能把侍奉当成是责任或者只是尽义务。你们的教会成长很快，所以可见你们当中有很多人可能刚刚信耶稣就要当小组长，就要当同工。那这个可能很多人你觉得你的侍奉根本心不甘情不愿，没有人要当小组长，你只好当小组长了。这个牧师叫你做什么你就来做，这样你的侍奉当然会很不喜乐。我越来越在教会里面越来越发现，凡是那个不甘心侍奉的人我都不给他侍奉，因为他早晚会出问题。好，侍奉应该是很喜乐的原因就是什么呢？侍奉不是责任，而是一个赏赐，是上帝看得起你，所以给你这个侍奉。侍奉是一个给你恩典的机会，阿们。来，跟你旁边说，侍奉是一种赏赐，来跟他讲一下。你们觉得侍奉神是恩典吗？如果你把侍奉神当成一个极大的恩典，你的侍奉一定很不一样。好，
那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会觉得侍奉是赏赐呢？哎，也许你们在小组聚会的时候可以再去讨论这个题目哈。那我用我自己的经验来跟大家分享，侍奉神可以带给你五方面的祝福，也许你还可以想到更多。好，我们今天就先来看侍奉神有哪五方面的祝福呢？第一，来，我们一起读一遍，请。对，你看这个上帝对亚伦说什么呢？他说，我将祭司的职任给你们当作赏赐侍奉我，凡挨近的外人必被致死。你知道当时的这个大祭司是多么荣耀的一件事情。我们都知道圣殿分三层，最外面的叫做外院，那个是什么人都可以进去的。那么再来呢，就是圣所，圣所是只有祭司才能够进去的。那么最里面的叫做至圣所，那个是只有亚伦这个大祭司可以去的，凡挨近的外人会被致死的。好，而且是一年才能进去一次。所以上帝告诉亚伦说，你不要灰心了，你要重新得力，你要相信，你看我把一个这么荣耀的侍奉给你，就是你能够成为祭司，可以这么靠近我。所以弟兄姊妹，你怎么样可以侍奉很喜乐呢？就是你心里面要常常充满感恩，哇，能够服侍这位万王之王是我们极大的荣耀。这个我讲一下我自己蒙召的见证。我是在大学才信耶稣的，之后我们就很火热服侍神。那么其实 我本来没有要当牧师的，因为 我父亲呢，他的目标就是希望我能够读研究所考上高考。因为我的父亲呢，他从小失学，他小学是全校第一名毕业的，但是在日据时代家里很穷，所以他就没有机会再读书了。后来他就进铁路局上班，因为没有学历，所以他二十年都没有升官。所以我的父亲很有士大夫观念，你们知道什么叫士大夫观念吗？就是万般皆下品，什么我也有读书高。所以他就跟我讲说，天佑，你我再怎么苦我一定要供你读书，你只要读完研究所然后考上高考去当公务人员就可以了。那我们家 我是苗栗人，在我们那边就是这个研究所毕业的时候家里会开祠堂的，那个 祖先的那个祖庙要打开的。所以他就告诉我，我是很乖的人，我很认真念书，后来我考上台大经济系，后来我也考台大经研所，也考上了。好，我的父亲很高兴。但是呢，就在我退伍前一个月，我参加第三届青宣大会，青年宣教大会，我就清楚神要我当传道人了。所以我就跟我爸爸说，爸，我不读研究所了，我要去当牧师。哇，我的父亲很生气，他说，我跟你断绝父子关系，我死给你看，软硬兼施了。所以当我从金门退伍的时候，那么我爸爸就递给我两样东西，一个是这个台大经研所的入学通知书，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就是他写的诗。我的父亲很会写诗，那个诗呢很悲凉的诗，什么想到儿子要当牧师，什么叫天天不应啊，叫地地不灵啊，这样。然后最后署名叫风残老人，很悲凉。那我就想怎么办呢？哎，后来我就想到用缓兵之计，我就跟我爸说，这样好了，爸，你给我一年的时间，我去教会当助理传道，然后呢你这一年你就多多来教会聚会，那一年以后呢，如果你还是不同意我去当牧师呢，那我就听你的话去读研究所。好，我用的是缓兵之计的。那我爸爸想，反正已经等你这么久，再等一年没关系的。但是我爸爸虽然来聚会了，但是他心里还是很硬的，他还是没有信主。一年后呢，我们的牧师就跟我爸爸要去谈判了。那我爸爸就说了，我爸爸说，我觉得天佑啊，这个信了耶稣以后啊，他真的很有改变，变得比较孝顺，但是呢这么多人 都是基督徒，为什么他一定要去当牧师呢？也不是每一个基督徒都去当牧师嘛。讲得有道理。我的牧师很有智慧，他就说，阿伯啊，你有所不知啊，你知道这个有一个皇帝有很多千千万万的这个百姓啊，只有少数的人能够成为他的文武百官，恭喜你，你的儿子已经被选上了。那我的爸爸还没有认识上帝啊，所以他当然听不进去啊。但是我听进去了啊。我真的觉得服侍上帝是荣耀的一件事情。阿们，服侍万王之王是我们的荣耀。来跟你旁边说，服侍万王之王是你的荣耀。
所以你应该抢着侍奉才对。好，这个你们知道那个韩国，好，这个全世界最大的教会是韩国赵永基牧师的教会，对不对？赵永基牧师是一个祷告的人，而且他祷告有一个特点，就是六亲不认，谁都不能打扰他。好，那么有一段时间，那个韩国的这个卢泰愚总统在他们教会聚会，有一天呢，这个总统夫人打电话到赵永基牧师的办公室，然后他的秘书接电话，哎，总统夫人你好，他说，请问赵永基在吗？他说对不起，他正在祷告。他说请问你可不可以请他接电话？好，他说对不起，我们赵牧师啊，祷告的时候是不接电话了。他说请你跟他说总统要跟他讲话。哇，这个秘书很大胆，他竟然说对不起，他现在正在跟天上的总统讲话。哇，这么有骨气啊，哈，很厉害啊，哈。所以弟兄姊妹，这个真的，我们基督徒服侍神是多么荣耀的一件事情。好，我记得我大学毕业十五年以后啊，我们有一次同学会，那么大家十五年没见面啊，哇，就每一个人就自我介绍啊，哇，每一个人都介绍他是某某银行的经理，某某银行的经理，然后轮到我介绍的时候说，哎，我也是经理，他们就说，哎，你少来了，你是牧师，我说我是天国银行五股分行的经理。我说你们赚的是钱，我赚的是灵魂啊！所以再跟你旁边讲一次，服侍神是你的荣耀，跟他讲一次。好，这是第一个祝福，侍奉神是我们极大的荣耀，所以你应该要抢着侍奉啊！你看每一次什么主内阁的时候，那些被选上的人，每一个人都高兴得不得了，对不对？那如果你能够服侍，你在服侍的是万王之王，这是我们的荣耀。第二个，侍奉神可以让你更成熟，不管是你这一个人的个性也好，不管是你的灵性也好，都会更成熟。好，我觉得一个基督徒啊，你光聚会光读经祷告，你的生命不会变更成熟，侍奉才能够让你生命更成熟。好，侍奉神可以让你两方面成熟，第一个是生命会更成熟。好，侍奉神呢，才会让你更想要追求神。我真的觉得，如果一个基督徒不侍奉上帝啊，他不一定会 认真追求的。好，我以前在神学院，我们老师常常告诉我们，警告我们，你不要为了讲道而读圣经。好，但是弟兄姊妹，我对不起，我要跟大家讲，我是为了讲道才读圣经。好，为什么呢？因为你看我们要讲那么多道，对不对？如果我不好好读圣经，哪有什么道可以讲呢？啊，你们当中要不要试试看呢？每个礼拜都要讲道，那个绝对不是很简单的事情呢。好，这个我曾经认识一个牧师，他告诉我说，他最渴望耶稣再来的日子就是礼拜六晚上。那讲章预备出来不出来，就说主啊，你现在就来吧，哈，把我提走吧，哈，很困难的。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今天不是要讲道，我不觉得我会很认真读圣经。所以弟兄姊妹，如果你要做一个追求的基督徒，你就叫侍奉，特别是要小组侍奉。你在小组里面你要带敬拜，所以你就要比别人更多敬拜，哈，你要分享信息，所以你要比别人更加追求。所以侍奉可以逼你更追求上帝，侍奉也会让你比较警醒，会不会是吗？今天我们带敬拜的人，哎，你就知道，哎，这个礼拜绝对不可以犯罪啊。好，这个礼拜如果跟丈夫吵架，怎么带敬拜呢？那个脸色很难看，怎么带敬拜呢？是吗？所以侍奉会让你更警醒，更追求上帝。好，所以我这里有一句话说，其实上帝啊，常常是借着侍奉拯救你，你知道吗？阿们，你们阿们吗？上帝借着侍奉拯救你。好，好，我有一个属灵同伴啊，好，这个几十年前他去被说，他是我们教会的第一个分堂，好，泸州礼拜堂。好，他去泸州礼拜堂开拓了，你们开拓教会很辛苦，你们新庄幸福教会真的很幸福，一开始就拨100个人给他，我们以前的开荒都是从零开始，所以他很辛苦。所以有时候呢，教会就是很软弱，有时候他主日讲完虽然有爱宴，他根本不吃，回家痛哭，觉得主啊，你为什么要选召我？主啊，你为什么要选召我？你们一定有人也这样祷告过。你知道他说他好几次神都跟他讲说，我为什么选召你？因为你比众人都软弱。这句话好像风马牛不相及，对不对？他说主啊，你为什么选召我？主说因为你比众人都软弱。奇怪，不懂。有时候你越听不懂的，越有可能是从神来的声音的，因为神的意念高过你的意念。后来他终于明白，哦，什么意思呢？就是因为你比众人都软弱，所以我把你抓在我身边，你才不会乱跑。
啊，因为我那个属灵同伴是典型第八型的，你们知道第八型的人啊，这个如果没有被神抓到，他就乱来了，所以他就充满感恩主啊，感谢你，是的，就是因为你抓住我在你的身边，所以我不会去啊乱跑，所以上帝借着侍奉拯救你，跟你旁边讲这句话，上帝借着侍奉拯救你。真的，我觉得我很感恩啊。其实 我很感恩神呼召我全职侍奉，所以我不敢随便不侍奉。好，我发现我们教会里面有一些代职的人，我们教会最近甚至有一个代职的实习区牧，这个已经有很多人不干了，说不干就不干。好，这个我觉得我非常感恩，我感谢主，我遇到挫折我不能不干，因为我是牧师。所以我觉得我很感恩呢、啊，我觉得神借着侍奉拯救我啊，所以侍奉呢也会让你更紧紧的抓住神，依靠神。好，我真的觉得，如果今天我没有侍奉，我可能不会很认真祷告，就是因为你侍奉，常常觉得自己不能，所以你会去紧紧的抓住神。好，我们教会前不久案例一个区长啊，这个区长呢，他就写了一篇见证，我念给大家听。他说，每当我面对新的挑战跟服事时，就常赖在他身上，跟他有说不完的心情及不足，求他务必帮助我。因为常常学习让神介入我的服事，我发现原来服事可以亲神，就是将困难带到神前，神必赐予方法与智慧。所以弟兄姊妹，你看见他分享一个见证，就是借着侍奉，他跟上帝的关系会越来越好，所以侍奉可以让你跟神的关系成长。好，所以啊，我在这里要劝我们当中，我们当中有一些人，你不敢侍奉，不敢接小组长，不敢接什么实习小组长的原因，就是你觉得我跟神的关系还不够，我的生命还不够。我告诉你，如果你觉得你跟神关系不够，你更要侍奉，因为那个才会让你跟神关系更好。如果你觉得你的生命不够成熟，你一定要侍奉，因为那个会逼你跟这个生命，你的生命会去成长。好，所以鼓励大家好好侍奉，侍奉会帮助你生命更成熟啊。第二个呢，侍奉也会让你恩赐更成熟。弟兄姊妹，如果你要发挥神在你身上的那一份所有的潜能，要发挥出来，你一定要侍奉。好，耶稣怎么说了？我们来读一下耶稣怎么说。耶稣说，预备，请。这段经文的前面就是讲到说，有人把他的恩赐埋起来，一千两的人埋起来，所以埋掉你埋没你的恩赐呢，就一千两都没了。如果你愿意更多用出去，更多用出去，你的恩赐就会越来越多。我觉得恩赐，你要知道你有什么恩赐，不是做测验。很多人说我要常常做恩赐测验，我到底有什么恩赐？最好的方法就是你去侍奉，你才会知道原来神也可以把恩赐加给你的。这个有一段话说，如果你想要发挥潜能，就必须接受挑战，给你的潜能一些责任。好，你整天在那里祷告说，上帝啊，求你让我为你活得淋漓尽致。你光祷告是没有用的，你不会活得淋漓尽致，除非你愿意接受一些责任，接受一些挑战，你才可以。好，所以啊，我常常告诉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啊，你们知道学习有三种学习。第一种叫做生而知之，孔子说啊，学习有三种，第一种叫生而知之啊，张茂松牧师大概就是属于生而知之型的，就他不需要学就很厉害啊，他们很厉害。第二种叫学而知之，好，我们要跟着人家学，慢慢学就会。好，第三种叫做困而知之。什么叫困而知之呢？就是当你实际去做的时候，遇到困难的时候，你那个时候最有学习的动力。所以为什么我们在教会里面，我在我们的教会里面，我不会拼命的塞给弟兄姊妹很多的东西，我要他去侍奉，然后他在侍奉里面遇到困难了，好，他当了小组长才发现，哎呦，带查经没有那么简单啊。好，他在小组里面带敬拜也发现，带敬拜没有那么简单啊。他在小组里面也发现，当小组长没有那么简单了，他想要去学领袖怎么做一个好的领导。好，这个 我有写一本书叫做轻松学护教，其实那本书就是教你怎么样面对人家会有一些信仰的问题。好，我们教会有一个姐妹啊，好，她从来不去读了，那本书买回家就放在书架上面，但是她最近很认真读。为什么呢？因为最近她的丈夫信耶稣了。她的丈夫是一个很大脑袋的人，
典型第五型的人，头脑很大。哎，她的丈夫一信耶稣就很认真读圣经，然后就问她很多问题，她都答不出来，所以开始很认真去读那本书。所以我发现最有果效的学习，就是你在服事里面遇到困难，那个最有果效。啊，你知道吗？我们在神学院的时候啊，我们基督化家庭这个课是选修，选修的意思就是说你可以上也可以不要上，我没选，因为我觉得这种课有什么需要上的呢？好，我都选一些神学的课程。哎，但是呢，等到我自己在实际牧会的时候，我有一次被刺激。为什么？有一次我辅导六对夫妻，一个礼拜里面帮助六对夫妻，其中有五对都是基督徒，但是都快要 闹离婚了。我就突然发现，哇，这个在教会里面牧会啊，学会怎么样帮助婚姻家庭很重要。所以你看那个时候我才要花1200块、啊、讲错了，12000块去学这个去参加夫妻恩爱营，哇，这个来学。但是呢，那个时候你就很认真了，因为发现需要的。好，所以困而知之很重要。所以为什么要侍奉？好， 我去大陆培训传道人已经20几年了，我常在想为什么那些人这么认真，一天上课10小时不会累，然后坐在那个没有靠背的椅子，而且有的年纪已经70几岁了，奇怪，还是那么认真上课。原因很简单嘛，因为他们要炫学炫卖，他要去服侍别人，所以他的侍奉就会很认真。所以我觉得侍奉、会让你的恩赐越发显明。所以我们常常讲一句话说，哎，仁者多劳，我觉得这句话是错的，应该是劳者多能。你越愿意侍奉，上帝就越加给你。我发现就是这样啊，我以前觉得自己不是布道的人，我不大会布道，每次有人邀我去布道，我就说我给你另外一个牧师的电话。但是我现在常常在做布道，所以我觉得愿意很重要。好，所以这个我常常告诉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如果你觉得哎呀你不想侍奉，因为我觉得我装备不够，能力不够，你更要侍奉。因为当你越侍奉，就越想装备自己，然后你的能力就会加强。好，所以鼓励弟兄姊妹勇敢接受挑战。好，当教会需要你的时候，你就出来侍奉。好，我常常告诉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说，不要当擦玻璃的基督徒。你们知道什么叫擦玻璃的基督徒呢？就是有一个姐妹、到一个教会、来聚会了半年，那个牧师就觉得这个姐妹不错啊，每个礼拜天都来啊，很热心啊，就说姐妹啊怎么样，你要不要开始在教会有侍奉啊？她说不行啊，我什么都不会。你要不要先从敬拜团开始？不行啊，我五音不全，当什么敬拜团呢？你要不要先从儿童主学开始？不行啊，我对小孩子最没有耐心啊。你要不要先从招待开始？不行啊，你看我长这个样子会把人家吓跑。讲了20分钟一直在那边不行不行，最后这个牧师火大了，他说有一个侍奉你一定可以，他说什么？就擦玻璃。跟你旁边的人讲说，不要当擦玻璃的基督徒。我告诉你，你越擦玻璃，最后你通通没了。有的加给他，没有的，这个没有的意思就是说，你越不用就没了，你的恩赐都不见了。所以我觉得圣经里面有一个人物最值得我们效法，这个人就叫做俄别以东。这个人在圣经里面实在是一个小人物，可能很多人今天第一次听到，对不对？但是这个人就是一个很愿意侍奉的人。好，这段经文时间的关系我不读了。好，简单讲这段经文你看到什么呢？就是俄别以东这个人、圣经称他是一个歌唱的弟兄，你看那个白色的部分，然后他又是守门的俄别以东，然后他又是什么呢？弹琴的，领手弹琴的俄别以东。所以那个康熙牧师，你们刚请过康熙牧师，康熙牧师说、这个俄别以东很像什么呢？就是他在教会里面聚会，牧师在台上呼召说，谁愿意参加敬拜团的举手，我，所以他就变歌唱的弟兄。然后呢，牧师在呼召谁愿意担任招待的举手，我，所以他就变守门的俄别以东。好，然后牧师在呼召谁愿意参加乐团的举手，我，所以他就变成弹琴的俄别以东。哇，这个人什么都愿意侍奉。好，然后有一天有一件事情发生了，就是这个约柜，这个乌撒去扶约柜被击杀，所以大卫就不敢把约柜迎到耶路撒冷，没有人愿意让约柜去了，所以大卫问说，谁愿意让约柜到他家去的？俄别以东就说，我，所以果然就到他家去了。好，神的约柜在俄别以东家中3个月，耶和华赐福给俄别以东的家和他一切所有，他就蒙福了。所以一个很愿意侍奉的，很蒙福的。好，所以鼓励大家再跟你旁边讲一次，不要当擦玻璃的基督徒。
我在教会里面看到有很多基督徒，真的他什么都愿意，叫他做什么他都愿意，哇，他的恩赐就越来越多。好，所以再跟你旁边讲一次，不是仁者多劳，是劳者多能。好，所以第一个，侍奉神是神我们的荣耀，第二个，侍奉可以让你的生命跟恩赐都越来越成熟。好，第三点我们一起读好不好，预备来。来，我们一起读耶稣讲的一句话，约翰福音十二章二十六节，耶稣说什么？若有人，哇，我很喜欢这节经文，再读一次好不好？若有人服侍我，我复必尊重他。请问尊重是下对上还是上对下？下对上才对哦。好，所以耶稣竟然说，如果有人愿意服侍我，天父会尊重他。好，这个尊重英文用 honor， 就是尊荣他。弟兄姊妹，你相信吗？如果你愿意服侍耶稣，耶稣会尊荣你，很大的尊荣你。我们教会有一个姐妹啊，她刚信耶稣的时候就很想侍奉，她就问我说，牧师，我虽然刚信主，但是我很想侍奉，教会有什么侍奉可以给我吗？那个时候我们教会刚好缺一个会计管账的，我们就说你愿不愿意做会计啊？她说好啊，我来学啊，我虽然我没做过来学 啊，你们知道会计一定要有一个软体叫 Excel， 然后她就学，他很负责任，做得非常好，一年半把我们的教会的账管得非常好。那一年半以后呢，他的丈夫就决定要移民到美国了，所以他就跟他的丈夫一起移民到美国去了。过了一段时间呢，他就写一封信给我，充满感恩。为什么？因为他到美国的时候呢，他就想要去应征工作，他以前都是家庭主妇，没有工作，但是他到了美国啊，生活有需要，所以他就要去应征工作，他就找，从这个很久没工作了，不晓得可以做什么工作，他就看报纸，看到 accounting 就是会计，他觉得会计我做过啊，他在教会做过会计啊，他不晓得教会的会计是很简单，公司是不大一样的，他就呆呆的去应征，但是你知道吗？他就应征上了，为什么？因为那个应征的人只问他一句话，你会不会 Excel？ 他说会啊，下个礼拜一就来上班。哈利路亚！所以你看到没有？他就很感恩，其实他是因为要服侍神学的，但是神就祝福他，尊荣他。好，所以请你跟你旁边讲这句话，你如果服侍耶稣，天父会尊荣你。好，真的是这个样子。好， 我自己服侍主三十几年，我真的觉得越服侍神越被尊荣。好， 我分享一下我的心路历程。这个其实我刚刚开始在教会，好，刚刚我讲了嘛，我第一年是教会的助理传道，那个时候我们教会刚刚开始开拓教会，所以没什么钱，我太太是全时间同工，但是我是这个助理传道，所以我 那一年没有领半毛钱，教会一毛钱都没有，但是我觉得刚侍奉主真的很单纯。好，我真的说我那一年啊，从来没有一秒钟想过说，嘿，我在教会工作，为什么教会没有给我钱，真的就是很单纯，侍奉就是很为主摆上，就是很单纯。然后后来我去读神学院，好，到教会当传道的时候，我那个时候啊，去一些教会讲道，你们知道有时候去教会讲道呢，教会就 给你一些，给牧师一些车马费，我通通都是退回去的。好，这个，然后有些神学院请我去教课，我也是通通把钱奉献回去给神学院，非常单纯，服侍主完全不为钱，很好。但是弟兄姊妹，我发现人都会变的，你知道吗？跟你旁边讲说你会变的，跟他讲一下。我发现了，我开始变了，特别有孩子以后想的东西就比较多了，我发现我开始，不收白不收嘛，所以我去一些教会讲到，他们给我车马费我就收啦，去神学院上课呢我就收啦。哈，到一个地步我发现我已经不单纯了，我的心已经有问题了，就是我去一些教会讲道，本来都只是很单纯，就是去服侍神，但是我开始会讲到，我今天去讲道可以收到多少外快啊，这个，所以我发现我不单纯了。有一个教会叫永和礼拜堂，他们教会三堂主日讲完多少钱呢？9000块。我发现他们给车马费很高，不过我刚收到你们的车方面，你们教会给更高，你们教会很慷慨，我们教会现在给讲员还2000块，一堂2000块，两堂4000块，你们教会给很高，哇，讲完三堂9000块，这个钱蛮好赚的，对不对？所以每次那个教会的牧师打电话给我请我去讲道，我都很有感动，非常有感动，不用祷告很有感动。所以我发现我糟糕了，我发现我的心已经出问题了，所以我就在主的面前祷告说，主啊，我怎么样保护自己，
可以继续单纯的侍奉，所以我就做一个决定，我就在教会，我们教会的同工会，我就做一个决定说，从现在开始，我们教会的传道人所有在外面的收入通通归教会。好，我觉得这个是对的。第一个，因为我们教会很多的传道人，他们也很认真侍奉啊，但是他们没有机会像我可以到外面去讲道，所以我可以比他们多赚钱，但是他们也是在侍奉啊，这个不公平。第二个，因为我们在教会在做宣教，你们知道宣教是很花钱的。我们去年六月份差派一个姐妹到土耳其，她每一个月的生活费要5万块台币啊。土耳其是回教国家比较开发的国家，哇，所以我就做了这个决定，很好。我第一年非常喜乐，我觉得这个可以保护我不会贪财，但是到第二年我就后悔了。为什么呢？因为第二年我开始教九型人格学，我在你们这边上过课，对不对？其实我本来是不收费的，但是后来我发现不能不收费，因为呢，你知道这个九型在外面，在台湾大概要10000块，一个人要收10000块，在大陆杭州要收20000块人民币，大概是10万块钱了，所以我觉得不行了，所以我就收一点钱，比如说一个人收1000啊，1500，哇，不得了！你看，如果有100个人上课，就有15万呢。所以你知道吗？我每一年呢、透过教九型，帮我们教会大概赚100万，我就开始不平衡了。主啊，这个钱本来是我的，你知道这个100万比我跟我太太加起来的年收入还要多了，现在变成教会的，我很不平衡。而且我开始不平衡什么呢？因为我很辛苦，因为我常常上密集班的课，所以我前年声带长息肉开刀，所以我就很不平衡，说主啊，我比他们更认真更累，甚至礼拜一都要去 上课，为什么我跟他们领一样的钱？很不平衡。有一天神跟我讲话了，就是透过路加福音15章，你们知道路加福音15章那个大儿子看到小儿子回来家里庆祝的时候，他就跟爸爸抱怨，他说，我服侍你这么多年，你都没有给我一只羊羔让我跟我的朋友一起快乐，为什么你可以这样对待我呢？这个父亲就说了，他说，我儿啊，我所有的都是你的。好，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上帝就问我，你要当雇工呢，还是要当儿子？弟兄姊妹，你们想当上帝的雇工还是当儿子呢？当然是当儿子嘛。雇工就是 论你做多少工作给你多少钱，但是你不够那是你家的事情。儿子呢，就是当你有需要，上帝一定供应你。虽然这个爸爸看不到，我姓王，我的爸爸不是王永庆，是天父，这个。但是呢，我跟主说，主啊，赦免我，我愿意重新调整我的心，我要做儿子。所以我就回想，其实我30年来侍奉，我真的觉得上帝从来没有让我们缺过很多神迹的。你知道我们有一次要去韩国观摩教会没有钱，我竟然在衣橱里面找到20000块。我跟我太太两个人对理财是很精明的，我们不可能发生20000块放在衣橱不知道，不知道从哪里来，我到现在还不知道那个钱从哪里来了。然后后来我们买房子，我们本来不买房子的，因为我们教会是一个不断拆派的教会。好，我们前面10年的同工几乎通通出去了，被拆派出去了。所以我爸爸很好，我爸爸帮我们每一个兄弟给我们一点头期款去买房子，他就问我要不要，我说不用，因为我不一定会留在五股，所以我就没有房子啊，就租房子啊。但是有一天呢，我爸爸跟我在聊天，他就说，天佑，你租房子在外面教会有没有给你这个租金呢？他说大概，我说大概只有一半。他说啊，那这样来，我给你30万，你去买房子。我们后来决定要买，原因是第一，因为我们发现我们神的对我们的带领不是被拆出去，而是在教会里面拆派更多的人出去。第二个呢，我们发现那个时候因为利率很低，所以买房子的确比租房子是划得来。好，所以我跟我太太商量说，好吧，那我们就买房子。弟兄姊妹，你知道吗？多感恩吗？所以上帝要给你的时候很快的，我们从决定要买房子到买房子6天就完成。怎么做呢？因为我们跟上帝说，上帝啊，我们只买得起法拍屋，所以你为我们量一个法拍屋。所以我就打电话给我们教会有一个弟兄在做仲介的，他就上网查，他就立刻打电话给我，礼拜三打给我，他就跟我讲说，牧师，下个礼拜二你们的附近有一栋社区最后一排法拍屋，最后一排233万，大概是原价的一半而已。我们夫妻就祷告，我们就说我们加3万上去，拍不到就算了，拍得到就是你的带领，感谢主。你知道我们最后就拍到
这个钱。那个弟兄也觉得不可思议，因为我们那个社区是很抢手的，他是新北市平凉优质社区第二名，第一名重缺，所以表示他是最好的。我们会有人贴广告哦，说我很喜欢你们这里的社区，愿意卖的人跟我联络。感谢主，后来有人看到我们买到那个法拍屋啊，就想要跟进我们，到最后都要加100万才能够标得到。神就让我们好，所以你会看到，你如果服侍神啊，神绝对会尊荣你，好，尊荣你。好，我们来读一处经文好吗？我们来读出埃及记23:25，预备，请。好，这一节经文告诉我们有一个次序，就是你先侍奉耶和华你的神，他就会赐福于你的粮、你的水，然后要从你们中间除掉疾病。弟兄姊妹，我发现有很多基督徒经历不到上帝的话，原因在哪里呢？因为你的次序错误。好，有一个比喻，比如说，如果你曾经把一个机器拆掉，为什么你装不回去？很简单，因为你的次序搞错。神的话也有次序的。来，我们看看这个经文。好，有很多人说，主啊，我很想侍奉你，但是我要先经济改善，你赐福我的粮我的水吧，我要先身体好我才来服侍你。好，你注意看到圣经的次序是什么？第一个先什么？侍奉耶和华，他就赐福于你的粮你的水，然后从你中间除掉疾病。我最近神对我讲这句话，而且我经历到了。好，我跟大家讲说，我前两年声带这个息肉开刀，开刀完我以为就会越来越好，没想到每况愈下。好，这个身体越来越不好。我有一次在婚礼里面只讲20分钟，讲完回家就差一点挂掉。所以我就发现我是一个蛮怕生病的，也蛮体贴肉体的，所以我只要一身体不好我就推掉所有的侍奉。好，你帮我代替我去讲到酒行不交了，这样就把 我就为了要把自己身体养好。好，甚至我有一个月通通不侍奉了，就专心养身体。后来发现还是没有比较好。有一天我就 祷告，然后我就看了一本书。那一本书啊，是这个韩国大地教会的主任牧师，他已经过世了，叫何用作的写的一本书，讲他们教会的故事。大地教会呢，我最佩服他们那个教会，就是他们教会才20几年的这个时间了，他们已经拆出去1500个宣教士，我很佩服。然后我就听到何用作牧师讲他的见证。何用作牧师啊，他你看他是一个这么爱主的仆人，但是呢，上帝给他一个考验，就是他的身体非常不好。他说他的身体几乎从头到脚都有病了。好，所以他们教会的弟兄姊妹常常开玩笑说，牧师你的身体就像一个综合医院一样。但是那个何用作牧师啊，他说他从来不受身体的限制，他就是继续侍奉。而且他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当他认真侍奉，他的身体就好。他越讲道反而身体越好，所以他说他是为了这个命而讲道的。哇，我看了他这个见证我就很感动，然后神就给我这节经文。好，就是我的次序错误，我还是要继续侍奉，我的身体才会得医治。所以我就开始悔改。好，我就开始继续接侍奉。好，就不管我的身体如何，我还是继续侍奉。欸，我真的跟大家做见证，我发现我的身体有越来越好。所以侍奉神，神会尊重你，这是第三个祝福。第三个祝福。第四个呢，来我们读一下。对，你如果你的人生要精彩，你一定要侍奉，因为侍奉神啊，你才会经历到哇，神是这么样的伟大。好，跟你旁边讲，侍奉神你的人生才会精彩，不然你的人生会很无聊的。我真的觉得如果今天我不是服侍上帝，我觉得我的人生很无聊。好，侍奉神你的人生才会精彩。好，所以我们教会呢，每一个要案例的小组长，我们有给他一张聘书。好，那你们看看我们这个聘书怎么写的。我们就会 跟那个小组长说，恭喜你，你已加入各类基督徒侍奉中最具挑战的一种侍奉，就是小组长的侍奉。虽然很有挑战呢，但是你会享有以下的特权，你会见到许多人进入神的国，生命经历戏剧性的改变，见到许多看似无出路的处境有神迹性的改变。真的是这样，你当小组长你就会经历到哇，上帝可以做很伟大的事情。阿们。好，所以侍奉神可以让你经历神的大能。跟你旁边讲一次，侍奉神
好，我们教会去年、啊、有一个姐妹，她的丈夫信主，哇，那个真的是神迹。那个弟兄啊，那个我们那个姐妹的丈夫啊，是一个非常刚硬的人，好，他对福音很排斥。他的太太信主十几年，他就是一直逼迫他，一直排斥他，然后不可以讲福音。啊，每次我们那个姐妹在谢饭祷告的时候，他就骂他：“你为什么可以感谢上帝呢？你应该感谢我才对啊！”哈。然后后来我们那个姐妹成为我们教会社福中心 的同工，那我就想她现在是我们教会的同工呢，所以我应该去拜访一下她的丈夫。我们那个姐妹特别警告我， 你跟她吃饭可以，千万不可以讲到耶稣，否则她会翻桌子。你看这么厉害，所以我那一天也不敢跟她传福音了。感谢主，有一天她信主了。为什么呢？好，那她这个她是王永庆底下的一个大将，在大陆是一个厂长，很靠自己，很有能力。有一天、啊、他得恐慌症，压力太大。你们知道恐慌症有时候他们在那个密闭空间就很受不了，他常常坐车很想跳车，然后常常会心悸，他以为是自己抽烟，所以他立刻把烟戒掉。我这个人很厉害，很有毅力，然后去跑步，每天去跑9公里，好了一点时间，后来又犯了恐慌症，很厉害，所以他就把遗书都写好了，然后打电话给我们教会这个姐妹，跟她讲说我大概快要死了。我们那个姐妹是很会赶鬼的，她就用长途电话在电话里面为她赶鬼2个钟头。以前她都不相信的，这个时候她吐了一整袋的那个塑胶袋，她就信主了，而且很认真追求，不到一年就把圣经读一遍。所以弟兄姊妹，真的服侍神太精彩了，阿们。侍奉神可以让你更多经历到神的大能。好，最后一个，但是不是最不重要的，来，我们一起读一下。是侍奉神可以让你得到永恒的赏赐。好，圣经里面马拉基书里面说啊，将来审判的时候，上帝不但要把善人跟恶人分开，还要把什么分开？侍奉神跟不侍奉神的分开来。好，好，我们再来读保罗怎么说，来，我们一起读一遍，来。所以我亲爱的弟兄们，你们务要坚固，不可摇动，常常竭力多做主工，因为怎么样，知道你们的劳苦在主里面不是徒然的。弟兄姊妹，你很多时候在地上做很多事情，可能都会枉然泡汤。好，你服侍地上的人不一定有好的结果，服侍地上的君王也不一定有好的结果。好，有一个大陆的连续剧还蛮不错看的，你们可以看，就叫《大秦帝国》，你们有没有看过？这个故事在讲什么？你们知道在战国时代啊，秦国本来是一个最弱的国家，在秦穆公的时候，好，这个弱到一个地步，六国讨论怎么样干脆把这个国家瓜分掉。但是你看见这个秦国这个国家最后，我们知道到秦始皇的时候，秦国把六国都灭掉，这个应该是一个蛮精彩的故事，对不对？怎么做到的呢？很重要，跟一个人很有关系，叫商鞅。好，我们都知道商鞅变法成功，很伟大，这个人很有贡献了。但是你知道商鞅最后怎么死的吗？被车裂而死，五马分尸死掉。因为秦孝公48岁就死掉了，那个秦惠帝就起来，那些老派的人反对改革的人就抓这个商鞅，然后他被五马分尸死掉。所以你有时候感触啊，你服侍地上的老板、地上的君王不一定有好的结果，但是服侍天上的君王，他这里告诉我们说，知道你们的劳苦在主里面绝对不会徒然的。所以我们服侍主有这么多的祝福，我们再复习一下好不好？侍奉神有哪些祝福，来，我们念一下。第一，第二，第三，第四，第五，阿们。跟你旁边说，侍奉神是一个恩典，跟他讲一下。好，但是呢，如果光只有这一点，你的侍奉还不一定会喜乐。好，侍奉喜乐的第一个秘诀就是把侍奉当作赏赐。你光只有这个还不够，还要加上第二点，就是你必须要把同工当作赏赐。好，我们再读一次第六节好不好？预备，请。好，弟兄姊妹，你们知道这里为什么上帝要
特别提醒亚伦说，我把利未人是给你做赏赐的呢？原因很简单，好，因为你们知道我们刚提到说十六章十七章有叛乱，对不对？请问那个叛乱 带头的是哪一族的人呢？就是利未族，利未的曾孙哥辖的孙子。好，所以呢，亚伦这个时候一定不会觉得利未人是他的赏赐，对不对？一定觉得利未人是他的骨刺，对不对？是吗？好，所以弟兄姊妹，如果你的侍奉要喜乐，除了把侍奉当作赏赐之外，第二点很重要，你要把上帝量给你的同工，包括你的小组的组员，你的牧者，都当作是你的赏赐，而不是骨刺。来跟你旁边说，你是神给我的赏赐，不是骨刺。其实这句话同样适用在婚姻里面。好，有很多的丈夫觉得这个我的妻子根本不是什么骨中的骨肉中的肉，根本就是骨刺。好，你这样一定不会快乐的。 把同工当作神给你的赏赐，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弟兄姊妹，你们觉得哪一个比较难？把侍奉当赏赐比较难，还是把同工当赏赐比较难啊？对，把同工当作赏赐比较难。很多人很爱上帝，他也经历到侍奉是恩典，很喜乐。好，但是呢，很多人的问题就出在他没有把同工当作赏赐。好，神很可爱，人不可爱是吗？人会伤害你，你们有没有人被神伤过的？有没有？你们有没有人被神伤害过了？就是你有一天很难过的时候去跟耶稣祷告，结果耶稣就讲话伤害你，有没有？然后晚上你在祷告的时候，耶稣就跟你道歉说对不起了。你今天在跟我祷告的时候刚好很忙，所以我就讲话比较急伤，有没有？没有。但是有张牧师一定有，对不对？他是八旬的，一定你们一定被他伤害过。所以把侍奉当赏赐容易，好，把神委身给神，委身给意向跟使命比较容易。但是你要委身给教会，一个地方性的教会，委身给一群同工比较困难。所以有的人会一直换教会。好，这个我劝你们了，你们当中有很多人既然来到这个教会，当然这个教会是一个很可爱的教会，但是我告诉你，任何教会都有不完美的地方。你们教会有没有人离开教会了？你是小组长，对，有吗？而且这个教会这么可爱，为什么会离开呢？因为又是对小组哪一个人不满，在小组里面受伤。弟兄姊妹，你不要去找完美的教会，来跟你旁边说，没有完美的教会，来跟他讲一下。好，你不要一个教会换过一个教会。有一个人曾经去找那个施布真牧师，你们知道施布真牧师被称为叫讲道王子，他讲话 很不客气的。好，施牧师，你可不可以帮我介绍一个完美的教会？我一直在找一个完美的教会。所以施布真就跟他讲说，第一，我也找不到完美的教会，如果你找到请你告诉我。好，第二，但是如果你找到那个教会是完美的呢，那个教会会因为你进去就不变成不完美了。因为你到处找教会，其实不是你的问题。有的人呢，这个小组换到那个小组，又换到另外一个小组，换到别的牧区，啊，是你自己有问题吗？很多人这个工作换过那个工作，有的人这个丈夫换过那个丈夫，啊，这个我常常讲一个笑话，说有一个人他去跟医生找医生说，医生你帮我看一下，我不晓得什么病，我的手指不管压哪里哪里都痛，哎，奇怪怎么会有这种病呢？你试看，哎呦哎呦，后来发现因为他手指痛，啊。啊，难怪你压哪里哪里都痛吗？啊，所以你自己有问题，所以你到哪一个教会都有问题。我觉得会离开你们教会的人一定更有问题，这么好的教会啊。所以跟你旁边人讲说，把教会当作你的家，来跟他讲一下。好，我常常告诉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没有人 教会是家，这个是上帝教我最重要的一个功课。好，有一次啊，我很痛苦，为什么？因为我们教会有一个全时间同工，其实他呢，他的生命不错，个性也不错，啊，这个人际关系也不错，但是呢，什么不行呢？能力不行，能力不够。我就很痛苦，我就跪在神面前说，主啊，为什么教会不能像公司一样？这个人能力不行，我就把他 fire， 我用25,000还可以请到更有能力的人。我就很痛苦，真的不能，教会不能随便开除人嘛，对不对？公司可以很潇洒。我就说，主啊，为什么教会不能像公司一样？哎，上帝就真的跟我讲一句话，上帝说，你说对了，因为教会不是公司，教会是神的家。跟你旁边讲这句话，教会不是公司，是神的家。有没有人把儿子开除？我知道虽然你很想，
我常常告诉一些弟兄姊妹说，如果你的孩子很难带，恭喜你，上帝正在训练你怎么做一个好的牧人。我的儿子很难带了，但是我就是不能放弃他。好，所以我上帝就跟我讲说，这个人他不管如何，他是你的儿子，属灵的儿子。好，所以我发现有一些教会开除同工比公司还要狠。好，公司还会给你三个月找工作，教会立刻开除。神说开除你就开除了。好，所以 我没有开除他，感谢主，他现在做得很好。我发现原来是我搞错了，因为他的位置不对。好，我们教会因为很多基层的人原住民，所以我们教会很难做大教会，因为他们会搞死他们。所以我现在就是一直分出去，一直分出去。哎，我发现他到一个小一点的地方，不用做太多企划案，哎，他就成功了。他可以做一个很好的牧师，所以我把他拆出去。哎，他做一个很好的牧者。哦，我发现教会的这个观念很重要。所以我们教会没有一个同工是因为受伤离开，都是被拆出去的。我不是说不可以转换他的工作，我们教会有一个总务同工被我换下来，但是我告诉你，我换他的时候是很小心，因为不管如何他永远是我属灵的孩子，所以他到现在跟我关系还是很好。所以跟你旁边讲说，要有永不放弃的精神。家就是永不放弃，对不对？牧人对羊不要放弃。 我在我们教会里面说，只要你不放弃，我们绝对不会放弃你。羊对牧人也不要放弃。好，我们教会是不准随便换小组的。有的人换小组就说，哎，因为我受伤了啊，不准，受伤不准换小组。哎，我的小组长没有供应。我说小组长没有供应你就换小组，这小组长是你的妈。有没有人因为妈妈煮饭不好吃就换妈？有吗？我们教会有一个姐妹很不会煮饭，所以他们家都是他先生煮饭，他的孩子不喜欢吃他的饭，都喜欢吃爸爸的饭。所以 有时候在快要吃晚餐的时候，我们那个姐妹如果走到厨房去，他的孩子就说，妈妈你在干什么？他就说，喝个水啦。你看这个，我们那个姐妹真的，她连煮水饺都不会。有一次我去她家，她煮水饺给我吃，皮跟肉是分开的，看到一堆浮尸在那个手上。所以你看这样，但是呢，他的孩子不会把妈换掉嘛，是吧？所以弟兄姊妹，真的，你们要扶持你们的小组长，讲得不好你就扶持他。其实你们呢，你们教会讲，来你们教会讲到的人一定会讲越好。我自己是牧师，我知道，我发现我有时候还蛮受会众影响的。我有时候去一些教会讲到，哇，那些人坐在底下一口鼻那干，这样就越讲就心越虚，你知道吗？哇，像你们这样多好。所以你知道吗，很多人喜欢去林恩的教会，尤其是黑人 林恩的教会讲道。好，我们教会有一个弟兄啊，他到那个菲律宾去黑人林恩的教会讲道，哇，他台上讲台下就 You are right 啊，就啊，这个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好，还有个更夸张，有的干脆起来 You are right You are right You are right。 我们那个弟兄英文不大好，他听成你给他下来你给他下来，我奇怪怎么叫人下来呢？好，哦， You are right。 你看你本来不会讲，越讲 越好，是吗？所以鼓励你们，小组长讲不好你就多鼓励他，为他祷告。所以鼓励大家，教会好，委身给使命，委身给上帝比较容易，但是我们要委身给教会，委身给同工。好，我常常告诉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说，哎，我们如果请一些外来的讲员，好，他 你看到他就说，哎呀，如果他是我的牧师就好了。我说这个叫精神外遇，不可以的。你们也是一样，不要羡慕别人的教会。你们牧师很强，那当然可能你们是以牧师为荣，但是呢，真的我觉得很重要。所以教会呢一定要更看重关系。你看，这个上帝跟亚伦说，你要与他联合，所以要看重关系更胜过事工。阿们。来跟你旁边说，让我们更看重关系。来跟他讲一下。好，我们时间的关系，我们一起起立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唱一首诗歌，我最喜欢这首诗歌。这首诗歌说，这个谢谢你灿烂的笑容。你们教会真的很有笑容，我很佩服你们师母。你们师母台上讲 在敬拜，我看到她在底下一直笑，这个在台上的人就很有被鼓励。我以前不是这样，台上领敬拜，我在底下脸色很难看。 在这首诗歌干什么？所以我跟你讲，用笑容扶持。谢谢你灿烂笑容，照亮我的天空。谢谢你分享心情，把我放在你心中。好，夜里有时会寒冷，你我生根同暖土。
很感恩我们有一群人可以一起取暖，友谊是最亮的心，我的生命从此美丽。好，那么我们呢，一个人最幸福的呢，就是你有一群可以跟你一起笑一起哭的人，当你快乐的时候他跟你一起跳舞，当你走在坎坷的路上他会伴你左右，可以一起向蓝天欢呼，好，可以一起笑一起哭。好，什么是最珍贵的角落，就是有一个爱你扶持你的人。好好，我盼望我们江子翠行道会的弟兄姊妹都，我们能够用这首诗歌成为我们教会的诗歌。好，来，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好吗？来，谢谢你灿烂笑容照亮我的天空，谢谢你分享心情把我放在你心中，夜里有时会寒冷，你我深更痛满苦，友情是最亮的心，我的生命从此美丽。被花朵包围，尽情欢喜，我待春风是你雾气中，当你正走在坎坷路，我会伴你在左右，一起向蓝天欢呼，向白云招手，我们要一起笑一起哭，千万人中有个人懂我，你有最珍贵的角落。跟你旁边的人说，谢谢你陪我一起笑一起哭。我们再来唱啊，谢谢你灿烂笑容照亮我的天空，谢谢你分享心情把我放在你心中，夜里有时会寒冷，你我深感同暖土，友情是最亮的心，我的生命从此美丽。当你被花朵包围，尽情欢喜，我待春风是你雾气中，当你正走在坎坷路，是的，我会伴在你的左右，一起向蓝天欢呼，向白云招手，我们要一起笑一起哭，千万人中有个人懂我，你有最珍贵的角落。副歌再来，当你你被花朵包围，尽情欢喜，我待春风是你雾气中，当你正走在坎坷路，我会伴你在左右，一起向蓝天欢呼，向白云招手，我们要一起笑一起哭，千万人中有个人懂我，你有最珍贵角落，好不好？请你这个时候找到你的小组的组员，跟他说谢谢你，你是我的赏赐。来跟他讲一下，这张你们真的很幸福，有一群相爱的人可以一起笑一起哭，这个地方真的是最珍贵的角落。副歌再来，当你被花朵包围，尽情欢喜，我带着的是你雾气中，当你正走在坎坷路，我会伴你在左右，一起向蓝天欢呼，向白云招手，我们要一起笑一起哭，千万人中有个人懂我，你有最珍贵的角落。最后一次手牵手来唱副歌再来，当你被花朵包围，尽情欢喜，我待春风是你雾气中，当你正走在坎坷路，我会伴你在左右，一起向蓝天欢呼，向白云招手，我们要一起笑一起哭，
千万人中有个人懂我，你有最珍贵的角落。主啊，愿你赐福这个教会，让每一个来到这里的人就感受到你的同在，让每一个人来到这个地方找到上帝，让每一个人来到这个地方也找到他人生的目标，让每一个人来到这个地方也找到他的属灵的家。主啊，让这个教会一起笑一起哭，让这个教会一起走上主你为他们所命定的那使万民得福的道路。谢谢主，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弟兄姊妹请坐。